够肥了，够肥了！哇塞，它上来这里7千台哦！哎呦，这里勾起一条鱼，哎呦，这种的鱼有毒的，嘿嘿，那它勾起在这个水塘里面，哇塞，有毒的，算了，潜过去先抬，哇哇，这里有货，这里有货，这里勾起有鱼，是什么鱼？这种鱼，咦，有毒的，哎呀！这种鱼有毒的，哇塞，算了，好了好了，水涨上来了，太阳又下山了，要回去。